欢迎收听苏卫朗读。今天我们来品读西汉开国皇帝刘邦的两首诗词，大风歌和鸿鹄歌。刘邦出身布衣，在当时的乱世，刘邦广结好友知己，成为沛县泗水亭长，小有名气。战火纷飞的年代，在陈胜起义之后，刘邦率兵响应，攻占沛县，自称沛公。之后一路过关斩将，赢得楚汉之争，成为西汉的开国皇帝。大风歌仅仅三句，却直抒胸臆，雄迈豪放，踌躇满志。大风起兮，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，归故乡。安得猛士兮，守四方。当时淮南王英布起兵反汉，由于其英勇善战，军事甚盛，刘邦不得不亲自出征。后他击败了英布，在得胜还军途中，刘邦顺路回了一次自己的故乡沛县，与自己的亲友乡邻长辈一起聚餐，举杯畅饮，即兴创作了大风歌。刘邦的另一首名为鸿鹄歌，那是汉高祖刘邦因为嫌吕雉的儿子太子刘盈为人过于仁厚软弱，性格不像他自己，因此常想废掉他，而立其爱妾戚夫人的儿子赵王刘如意为太子。可是吕雉为人刚毅，采用了张良的计策，在一次宴会中以商山四号辅佐太子，使得高祖的想法未能实现。因此汉高祖做了这歌劝慰戚夫人，以说明无力更换太子的道理。鸿鹄高飞，一举千里，雨何以救，横绝四海。横绝四海，当可奈何，虽有增角，尚安所失。鸿鹄歌情真意切，巧用比喻，仍是楚辞遗风，联系史实去读，不乏感人的艺术力量。相比上一首大风歌的气势磅礴，鸿鹄歌却是一首忧心忡忡，充满无奈的歌。喜欢请点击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